Baby Tiger， 快来订阅我们吧！守护朋友。哦，我的巡逻工作开始了。美食车亚米又在做什么好吃的？哦，是甜甜圈。亚米做的甜甜圈最好吃了。我好喜欢亚米啊。嗯，亚米真是个不错的美食家。完成。酷宝太棒了。哟，不愧是最棒的工程师哦。一切都很美好。哼，我觉得一点都不美好。你们汽车不应该说话，也不应该是我们的朋友，你们只是工具。哈哈，看我的无敌铁皮车，让我天才麦特博士来统治你们吧。出发。别掉下甜甜圈了。你是谁？不许动。雷克警长，你实在是太吵了。不过我有办法让你安静下来。可恶，呼叫指挥中心。雷克警长，发生什么事了？我需要帮助，小镇上出现了奇怪的铁皮车，被他击中的汽车都失去了意识。啊，怎么会这样？情况紧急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超雷达警车雷克，飞天救护车安琪，装甲消防车高迪，超级汽车出动。超级汽车要出发，出发出发，不怕任何的危险，不怕不怕，守护城市安全，拯救我的朋友，请相信我们。大炮准备好，朝着目标的方向，炮弹炮弹发射，砰砰砰砰，攻击全部被抵挡。我的水炮弹对他没有作用。不好，他来了。我来吸引他的注意，你们去救人。丢丢闪灯光，警车加速向前跑，左边右边转弯，躲避你的攻击。我来拯救朋友们，快点快点醒一醒，大家保持冷静，我们不是工具，我们有生命。发生了什么？能量升级，你们一个都别想逃。这下可怎么办？高迪，攻击他的激光炮。加油加油，我变得更强大，快速瞄准朝目标发射，你的武器被击中，失去了力量。超级汽车在运行，守护了正义。
超级汽车在一起，让世界更美好。大战暴龙装甲车。哇，是我最喜欢的电影。哦，是什么？暴龙装甲车。哦，哇，看起来好酷啊。哎，别磨蹭了，我们还有很多工作要做呢。来了来了。酷吧。让我再看五分钟，要不三分钟也行啊。暴龙装甲车，嘿嘿，我有一个好主意。暴龙装甲车，哦，酷宝。对不起，阿力。酷宝，你得专心点，我们今天必须建好这座大楼。我知道了。咦，怎么回事？小心！是暴龙装甲车！酷宝，快跑呀！电影里的暴龙装甲车怎么会出现在这儿？情况不对劲，赶紧呼叫指挥中心。阿力、酷宝还有瑞博，你们怎么了？暴龙装甲车从电影里跑出来了，它推倒了我们的大楼。啊，这怎么可能？不好，城市有危险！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大力神吊车大力，铁臂挖掘机酷宝，七彩搅拌车瑞博，超级汽车出动。手臂哐哐哐，把石头挑起来，大铲子咔嚓嚓，救援全靠它。大家别害怕，快去安全的地方，我们来帮忙。不许你伤害大家。大口子甩呀甩，紧紧地抓住你，一二三上后拉，哎呦逃跑啦，水泥变变变，高高墙壁困住你，站别想跑，糟糕！大铲子挖呀挖，挖出个大洞洞，等着你快靠近，快用掉进去。滚筒转呀转，水泥水泥哗啦啦，变成高墙吧！哈哈，成功了！快开始修建大楼吧！快掘起挖呀挖，大吊车搬呀搬，小翻车转呀转。工作开始啦，加速来建造，一层层越来越高，大楼建好啦。哇哦，大楼比之前的更好更高了。说起来，这东西到底从哪儿来的？哼，你以为我又失败了吗？嘿嘿，不，我还准备了升级版。怎么回事？给我停下！快停下！互换工作。唉，好无聊呀，每天都在不停地送货，一点意思也没有。
送客人去沙滩，先走了。嗯、再见，妮娜。真羡慕妮娜，每天都可以带不一样的客人去不一样的地方，肯定很有趣吧。好了，斑斑，可以出发了。目的地是……我知道，农场。反正每天都去那里。嗨，斑斑，又见面了。嗨，妮娜。斑斑，你看起来好像不太高兴。唉，我的工作太无聊了，我想换个工作。换工作？那你想做什么呢？嗯，我觉得你的工作很有趣，我想试一试。好呀，那我们互换工作吧，我替你送货，你替我送乘客。太好了。嗯，贝勒虎开心虎，什么事儿呀？斑斑，猪大叔很着急，你快把他的货物送到农场去。好的。哦，可是我刚刚和妮娜换了工作。换工作？没错没错，斑斑帮我接送乘客，猪大叔的货就交给我吧。那好吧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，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巨无霸货车斑斑，跳跳出租车妮娜，超级汽车出动。是啊，这份工作太难了。我们还是换回来吧。我是跳跳出租车，不送货物送乘客，乘客乘客要去哪？放心，马上就到达。我是巨无霸大货车，肚子大大能装货，跑到东来跑到西，送货从来不犯错。是和我，不要不要换工作。今天差点闯祸，幸好问题都解决了。斑斑，妮娜，酷宝，我听说你们今天换工作了，好像很有意思，要不要跟我换换呀？不要啊！冰企鹅大作战。怎么样，老板？你觉得哪个轮胎更适合帅气的我？全都很适合，您就是这条街最帅的车。真的吗？那我全都买了。嘿，雷克警长，你选好要买哪个轮胎了吗？我再看看。我要买这个。雷克警长，你怎么
穿了防滑轮胎，因为它很酷啊。但现在是夏天，地上有没有冰用不着。为什么会有冰啊？你看那边。寒气弹发射。这个声音是麦特博士。没错，就是我。看招。我要把小镇全都冻起来。快呼叫指挥中心。啊，你们出什么事了吗？麦特博士发明的企鹅车正在冰冻小镇。啊，要赶紧阻止它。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超雷达警车雷科，火箭赛车旋风，土地挖掘机酷宝，超级汽车出动。起落起落地上花呀，尖尖嘴巴喷雪花，冻住喷泉，冻住花园，全部冻住，哎呀呀。春飞救援快快快，大大冰块撞不开，举起铲子敲啊敲，冰块敲碎了。谢谢你。不客气，我要去救其他人了。那我们继续追。赛车赛车向前追呀，左面右面来包围，脚下一滑转呀转呀，铁拳两拳晕晕晕，警车全力冲冲冲，瞄准目标再发射，一座冰墙变出来，糟糕挡住了。又没抓到，我们换个办法。企鹅企鹅肚子大呀，摇摇晃晃慢吞呀，赛车赛车跑得快呀，加速追上啦啦啦。警车警车准备好，发射大王困住你，挖掘机呀砰砰砰，冰墙倒下了。企鹅企鹅打喷嚏，啊嚏冻住了。气死我了，下次你们就没这么走运了。哼哼，可恶的麦特博士，总有一天我们一定会抓到你。哼。哇，我突然觉得你的轮胎真的很酷。哈哈哈，那当然。真假洒水车。咕噜爷爷，早上好呀，您又在给小花浇水了。没错，这可是我的工作。那您继续忙吧，我要去巡逻了。再见，雷克警长。咕噜爷爷什么时候跑到我的前面了？嘿，咕噜爷爷。咕噜爷爷变得好奇怪呀。怎么回事啊？我的泡泡洒水车太厉害了，这次看你们超级汽车怎么办。雷克警长，发生什么事了？请帮我联系呼噜爷爷，让他别再喷泡泡了。开心虎，快看看怎么回事。嗯。哦，怎么有两个呼噜爷爷？你们在叫我吗？看来喷泡泡的洒水车是假的。嗯，要赶紧抓住它。嗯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
超级汽车变身，超雷达警车雷克，飞天救护车安琪，螺旋洒水车呼噜噜，超级汽车出动。跑水花呀花，汽车能转圈圈，一不小心摔一跤。哎呦，别担心，我来了，好好都冲干净，哗啦哗啦下雨啦。救护车飞呀飞，受伤了别害怕，哇呜哇呜我来了。谢谢你，跑跑车别想跑，开雷达照啊照，一五一五找到了。站住！别跑！加量发射！不好，我的雷达撞坏了。没关系，我来帮忙寻找。我来清理泡泡。飞呀飞，飞呀飞，左转转右看看，跑跑车躲在大树下。嗯？怎么不见了？飞呀飞，飞呀飞，左找找右找找，跑跑车冒出小泡泡。被我发现了。洒水车哗啦啦，洒水枪会旋转，挡住所有大泡泡。跑跑车别想跑，加速度追啊追，瞄准目标抓住你。任务完成。这次先放过你们。既然你这么喜欢喷泡泡，那就去给我们洗车吧。失控的赛车，热身完毕，今天的状态非常好。是吧？福特，你怎么来了？哼，当然是要挑战你了。来吧，看看谁的速度更快。切，谁怕谁？是了，智能跑车福特失去了控制，情况紧急，我需要支援。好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过速赛车前方，超雷达警车来车。大力是吊车，大力！超级汽车出动！大家分头行动，避免碰撞发生。好。
停下，十字路口有危险，轰隆隆速度太快，小心别撞到，哐哐哐伸出手机拦住路口不要冲，大钩子甩一甩呀，轻轻吊起来，谁来帮帮我，怎么停也停不下，谁来帮帮我，我也好害怕，让我来帮你追呀追呀追上你，让我来帮你，不要再轻轻，不好，前面正在施工，我们要掉进去了，我来帮忙，警车来了，发射大王拦住你，向后退用力用力向上拉呀拉，快坚持不住了，哐哐哐吊车来了，伸出手臂勾住你，慢慢的把你吊起，现在安全了，我得救了，谢谢你们救了我，你没事就好。嘿，福特，我们的比赛还没有分出胜负呢。来吧，比赛继续。你还是先修好自己再说吧。顽皮的碰碰车。天气真不错。妮娜姐姐。妮娜姐姐，我们终于见到你了。你们是谁啊？我们是你妈妈的爸爸的姐姐的儿子家的孩子。就是你的表弟了。我知道了，是小碰碰们。你们怎么来了？爸爸妈妈出远门了，他们说请你照顾我们，你没收到信吗？信？忘记看了。没关系，这是你们第一次出门，我先带你们去转转吧。好耶！妮娜观光团，出发！公园马上就到了。可是我不想去公园，我想看大鲸鱼，我想看流星雨，我想玩捉迷藏。好主意，就玩捉迷藏。好了，我们到了。咦，人呢？完蛋了，我把弟弟们弄丢了。呼叫指挥中心。妮娜，你怎么了？我妈妈的爸爸的姐姐的儿子家的孩子不见了。谁？就是我的表弟碰碰小车们，他们那么弱小，那么无助，现在一定在街上饿着肚子流着眼泪瑟瑟发抖吧。妮娜，你先别说了，我们得抓紧时间找到他们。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。跳跳出租车，妮娜。超雷达警车，雷克。过界赛车，旋风。超级汽车出动。
给我们吧。不滴不滴不滴，开启雷达照一照，向右转弯，发现目标，游戏结束啦。轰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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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引擎加速向前跑，冲呀冲呀，挡住你们全部都停下。要遵守交通规则、什么规则？我来告诉你们，红灯停下绿灯行，不要着急等一等，前后距离要注意，要注意排成一队别拥挤，别拥挤路上危险不乱跑，注意安全走在自己的车道，这就对了，交通规则要记牢，这样才是好宝宝。碰碰好难受，这个吗？嘿，我有个主意。雷克警长的主意真不错，果然还是游乐场最适合你们。章鱼车来袭。成功了，终于从大坑里出来了。太感谢你了，雷克警长。不客气，路上小心。嗨，小美。你好，雷。对不起，我弄脏了街道。雷克警长，你知道今天是什么日子吗？今天是城市清洁日，我们必须保证城市里干干净净，一个角落都不能放过。好的，小美，我现在就去洗澡。很好，我也该去打扫公园了。你们想让城市干净整洁？哼！我偏要把城市搞脏搞乱！哼！章鱼车，该你出场了！哈哈哈！救命！我被粘住了。终于洗好了，我敢说我是这条街最干净的汽车。是谁？天哪！呼叫指挥中心！雷克警长，出什么事了？有辆章鱼车在到处喷墨，这种墨汁又黏又脏。你们看。我们要赶紧清除墨汁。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超雷达警车雷克，大力神吊车阿力，螺旋洒水车咕噜噜，超级汽车出动。长长手臂无穷力气，大车小车都吊起，需要救援大声呼喊，超级汽车来帮你。大家都安全了，呼噜爷爷交给你了。小意思。旋转喷射哗啦哗啦，上上下下都冲刷，加强威力喷喷喷喷，大街小巷变干净。
咕噜爷爷，小心！站住！别跑！守护城是我的责任，加速向前追追追，小心小心左右躲避，超级汽车保护你。哎呀哎呀，看不见路，开启雷达滴滴呜，发现目标快快行动，是猪大王成功抓捕。哦，钓到了一条大章鱼。哦，大鱼大鱼哗啦啦，冲上街道冲上房屋，大雨哗啦啦啦，空气变得好清晰。太阳太阳出来啦，照耀城市美丽干净。太阳太阳出来啦，每个角落亮晶晶。快看，有彩虹！哇！这个没用的章鱼车！还是我自己来吧，超级汽车，我要把你们飞啊！这个坑还没填好啊！救命啊！完美合作。哥哥，发生什么事了呀？看看就知道了。你们看，这里堆满了垃圾，没有人清理。哦，我的天哪，实在太臭了。怎么会有这么多垃圾？哥哥，这下可怎么办呀？小事小事，别紧张，我们可以找超级汽车帮忙呀。召唤超级汽车。超级汽车出动！姐妹们，轮到我们表现了，要加油啊！我们都是最能干的垃圾车，能把所有的垃圾都清理干净。没错，没错。哼，你们停下。小绿，你要干什么？清理垃圾的任务我一个人就能完成，你们不用去了。可是垃圾需要分类，你自己？我自己肯定没问题，不需要你们的帮忙，我也能做得很好。可是我们的分工不一样呀，而且垃圾那么多，要处理干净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。好了好了，我要去干活了，不和你们说了。小绿是最棒的。我是湿垃圾车最能干的垃圾车哦。身穿绿衣裳，哦，我最善良，清扫垃圾场，速度快快快，不用别人帮，不用别人帮，全靠我自己，哦，我最棒。这边这边这样。
一起来打扫吧。大家别客气，我们可是好姐妹呢。保护环境，大家要努力，垃圾分类请做好，每个人每个人都很重要，团结在一起会更好，和大家在一起真好。强升级，搁浅的鲸鱼。沙滩，大海，我们来啦！冲啊！有了这个大伞，就不会晒黑了。准备好了，准备好了，开始享受我们的假日时光吧！哟呵，海边可真舒服呀！对呀对呀，我最喜欢大海了。今天我又是第一名。你游得真快，好厉害呀！哼，这算什么？我还有更厉害的绝招哦。是什么？是什么？你们瞧好了。嘿，哇，嘿嘿，我可以飞得更高。不好，飞过头了。哥哥，太阳怎么突然不见了呀？快跑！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我一不小心飞出了大海，你们能帮帮我吗？用力！加把劲，加油加油，嘿嘿嘿。哎呀，你太重了，我们一点也推不动。完全没有力气了。你这是怎么了？我离开水太久了，好难受呀。哥哥，你快想想办法呀。有了。召唤超级汽车。大力神吊车，螺旋洒水车，超级汽车出动。哦，可怜的孩子，你好像很缺水，让我来帮帮你吧。我来帮你，哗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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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下雨了，喷喷头，喷喷尾，让你舒服，让你全身不缺水。接下来就交给我吧。哦，大鲸鱼，我来帮你，看我长长手臂，非常有力气，慢慢的，稳稳的，打打钩子，轻轻松松钓起你。
洒水车，水响大大，别怕别怕别怕，雨会一直下，由我来帮助你，一定可以让你回到大海里。哦，大吊车巨大无比，吊着金鱼一点一点向前移，轻轻地松开你，大大金鱼扑通一声落海里。哇，我得救了。哦，洒水车，哦，大吊车，感谢感谢感谢你们帮助我，保护我，拯救我，让我安全顺利回到大海里。洒水车，大吊车，超级汽车，超级汽车，谢谢你。小心一点，不要再飞到沙滩上来了。再见了。超级汽车最强升级，赛车大比拼。赛车挑战赛马上开始了，来了来了，一起召唤超级汽车吧。去比赛喽！加油加油！啊！准备好了吗？嗯，准备好啦！来吧！冠军一定是我们的！那可不一定。请选手各就各位，比赛马上开始。出发！什么？没关系，我们加速。冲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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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转转转，车轮高速旋转。冲啊冲啊！隆隆，是引擎在呼喊。全速前进，比比谁更强。冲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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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比比比比比，谁才是赛车王？谁才是？是我。冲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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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烟雾让你们看不见，设备表让你们跑不了，左腾右腾，我爱横冲直撞，冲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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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都让开都让开，我才是赛车王。哼，不能让他得逞，超级汽车升级。最强形态，火箭赛车，冲啊！冲冲冲，赛车升红了喽！冲冲冲，来到冠军跑跑，火箭喷射，超过你很轻松，想都别想。急转弯，高速漂移追赶，
哼，竟然被你躲过了。冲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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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金公主旋转的方向盘，在路南凡事向上飞跃，超越对手，我才是第一。我们是冠军。我宣布你被逮捕了，因为你严重违反了比赛规则。超级汽车最强升级，运动会风波。哈哈，运动会马上就要开始了，我的任务就是把运动员安全送达现场。嗨，优秀的运动员们，快上车吧。这辆车能装得下我们吗？不就三只小猴子吗？装得下，快上来吧。真的装得下我们了？这看来我得请个帮手了。哇，今年的运动会看起来好热闹呀，真让人期待。我还学了一套啦啦队加油操哦。加油加油加油。是谁带来的电话？贝勒虎、开心虎，我需要你们的帮忙。猴子运动员太多了，我的车子坐不下了。哎呀，别急。没问题，朱大叔，我们马上就来。召唤超级汽车。准时的公交车，超级汽车出动。准时的公交车，嘟嘟嘟嘟出发啦，车厢大，座位多，快速安全不犯错。快上车吧，别着急别拥挤，乘客多也没问题，找位置快坐好，穿上车门就出发。装好扶手，小心转弯。大大车轮转呀转呀，我又转用公交车道，车跑得快呀，我是准时的公交车。公交车呀开得稳，公交车呀很准时，公交车呀谢谢你送我到达目的地。下车请注意安全。我们也需要超级公交车。来啦。我们在这，快上来吧。哦，不行。又不行。还是不行。哦，看来我们上不去了。
可是比赛就快开始了。啊，这可怎么办呀？我有办法了，超级汽车升级。最强形态，双层公交车，都上来吧，这回肯定没问题。高度高高高，空间大大大，乘客一二三，坐稳，出发啦！嘟嘟嘟，双层公交，转转车轮向前跑，乘客个头高又大，别担心，我能装得下。真舒服，双层公交，速度快又跑得稳，路上风景特别好，开开心心就到了，我开开心心就到了。终点站到了，请乘客们有序下车。哦，谢谢你，超级公交车。不客气，比赛要加油哦。超级汽车，最强升级。